从1970年到2020年，横跨半个世纪的光阴逝去，笼罩快船队史的无关魔咒依旧，甚至从未触碰过西决门槛，似乎已经被诅咒50年。怪对手，怪实力，怪时运，或许该怪他们缺少一份冲关的决心，以及缺少一份吾日三省吾身的觉悟。而卡胶与快船新赛季均需要一次彻底的救赎。自大、敏感、骄傲、封闭、愤懑，所有这些不好的修饰语放在快船身上都合适，只因失败者没有辩驳的权利，强行辩驳只能是狡辩，更会惹人厌。乔治怒对前主帅里弗斯将他错用成雷阿伦，小莫里斯嘴硬不承认掘金季后赛表现更出色。不得不感叹，快船两大嘴炮确实够嘴硬，却也更加令人看不起。将时钟拨回到上赛季开赛之前，谁是头号冲关大热门？快船。将时钟拨回到上赛季复赛之前，谁是头号冲关大热门？依然快船。将时钟拨回到上赛季的季后赛之前，谁是头号冲关大热门？怎么总是快船？不难理解，期望有多高，失望就有多大。当快船去年休赛期连续祭出大手笔，接连引进莱昂纳德与不惜代价交易得到乔治，外加坐拥入围与哈雷尔两大超级匪徒，快船被誉为队史最接近总冠军的时机来临。莱昂纳德在2019年率领猛龙夺冠的神奇表现，更令人相信机器人有望将如此成功复制到快船。毕竟莱昂纳德比詹姆斯年轻将近7岁，只是在奥兰多迪士尼园区的复赛2个月，一切的剧本似乎都改写了。最特殊的疫情影响，最意想不到的停赛风波，以及最残酷的封闭环境，不仅是篮球场上的身体对抗与球商比拼，更是场外意志力、领袖力与团队战力的比拼。而卡胶领衔的快船，显然距离詹美领军的湖人相差甚远，甚至是他们都未能走到湖人跟前，就已经3-1领先被掘金疯狂大逆转淘汰。历史注定由胜利者书写，在历史最短的休赛期，湖人承受着所有赞誉，而最大失败者快船承受着所有骂名。更为悲催的是，休赛期的军备竞赛，似乎外界也认为湖人操作完胜快船。美国洋溢斯蒂芬 ·A. 史密斯更豪言湖人3连冠在望，舆论总是喜欢痛打落水狗，更将快船给看衰到尘埃中。但现实是，快船哪怕输掉他们最好的一季，却至少还有重来一次的机会，且也许机会仅仅只停留在新赛季。新赛季会是快船需要破釜沉舟的一季，只因一旦再度失败，哪怕已经提前4年1.9亿美金续约乔治，但莱昂纳德却很可能会不声不响走人。只因小卡的人设从来不是君子，他不要人设，他以舅舅牵头建设的团队更是可以轻易撕毁承诺。当湖人不急不徐继续升级建构更强大的阵容，快船着急了。快船该着急，快船怎么能够不着急？舆论确实火烧火燎，尤其是当湖人打劫抢走哈雷尔，更是让外界对快船毫不留情给出差评。实则舆论太过苛刻，至少快船休赛期的运作并不算差，甚至是可以给予点赞，因为他们没有被失利给冲昏头脑，反而是相对冷静，在继续修补球队阵容。快船并没有被打散，至少2021年休赛期到来之前，鲍尔默挥舞着支票本打造的豪华之时，还会卷土重来，再度向总冠军发起猛烈冲击。不要对快船过分悲观，因为他们的实力依然摆在那里，休赛期稳定压倒一切的运作依然是明智之举。快船的莱昂纳德与乔治双核依然在，哪怕西部半决赛抢七大战的表现依然令人不愿意回想。卡胶双核合计38中时引发崩盘出局，但至少他们还愿意继续携手作战。剩下的快船操作也是很明确，继续围绕卡胶双核保持核心阵容的稳定。在哈雷尔被湖人截胡后，快船针对性引进总冠军中锋伊巴卡，且两人的合同均是2年1900万美金。快船放走哈雷尔换伊巴卡真不亏，即便常规赛数据上赛季常规赛数据哈雷尔优于伊巴卡，但季后赛面对约基奇的大票水，不仅打没了哈雷尔自身的身价，也是让快船意识到他不是季后赛的内线答案。伊巴卡则是快船急需的内线常人。公传房间被完美适配搭档卡胶，尤其是他与莱昂纳德已经有过在猛龙夺冠的成功合作履历。伊巴卡更高、更硬、更全面，进攻端比哈雷尔多了3分稳定射程，防守端其机动性、覆盖面积与整体经验意识更是秒杀哈雷尔。
也会是快船新赛季季后赛针对强力内线的最重要储备。当然，快船还是有点小伤，即在与湖人的暗战竞争当中，未能阻挡小加索尔入驻湖人，如此损失才是真正的此消彼长。而哈雷尔身上远远不用那么痛心，只是快船还以4年6400万美金续约留住小莫里斯，阵中还有大中锋祖巴茨，如此三人会是快船新赛季最重要的内线轮换与禁区防守保障。至于杰迈克尔格林、沙梅特与麦格鲁德的离队关系不大，诺阿被裁掉退役也仅仅只是留下一声叹息。快船除引进伊巴卡，还捡漏高薪低能的巴图姆与交易得到肯纳德，如此两笔小操作实则也是不容被低估。巴图姆在黄蜂把自己的身价给打没了，但至少他的组织策应与防守还算可以。肯纳德则是相当不错，兼具攻传的优质射手，有望进一步提升快船的侧翼实力。没有大动作，并不意味着没有大野心。鲍尔默从来不会掩饰自己对于胜利与总冠军的渴望。作为福布斯富豪榜高居第6的超级富豪，有钱任性就是鲍尔默的风格，哪怕受限于工资帽的影响，但快船依然是笃定要赢在当下。在老板的如此战略指引下，快船去年用大代价交易得到乔治，已经透支未来数年的首轮选秀权，如今又以4年1.9亿美金提前续约乔治，让他摇身一变成为军薪历史第1的超级合同拥有者。如此又一次豪赌确实是有魄力，却也是将快船给推进必须一条道走到黑的绝路。快船休赛期最令人诟病的一笔操作，自然是提前与乔治完成如此超级顶薪续约，也意味着一旦乔治无法打出应有的身价，也将堵死快船未来数年相当大一部分薪金空间。只是快船也没有办法，他们或许会说都是湖人逼的。在同城死敌接连提前续约詹姆斯与浓眉哥，且至少还将保留詹梅双核4年后，快船也唯有梭哈去应对，必须有敢于打持久战的魄力。詹姆斯、浓眉哥、字母哥、塔图姆、米切尔、英格拉姆、阿德巴约等球星均在休赛期完成续约，其余大牌球星也基本还有合同在身，留给快船的选择机会与选择范围并不大。在手握2位超级巨星情况下，快船并不想未来再重建慢慢来，而提前续约乔治的目的也很明确，以此挽留莱昂纳德，在名下也完成一份超级顶薪长约续约，加强球队的挽留作用，冲关班底的保障因素，以及超级顶薪的诱惑加成，也是让外界认为莱昂纳德大概率会在名下续约。毕竟莱昂纳德也渴望洛杉矶大城市的瞩目与价值，似乎没有理由离开，只是凡事无绝对。正如2019年夏天，不少人认为莱昂纳德也应该留下，毕竟刚刚在猛龙绿队夺冠，让小卡真正意义站在总冠军之巅，甚至是大有挑战詹姆斯冲击现役第1人宝座的希望。猛龙还能够全方位满足需求，渴望他续约，结果小卡还是与他的舅舅在百般打太极后决绝离开。不善言谈，不用射眉，偶尔在笑，标准面瘫，内心神秘的莱昂纳德，他的身上依然背负着太多令人不解的谜团，但至少可以相信，他名下做出何种决定都不会令人意外。快船能走的只有一条路，即新赛季直登总冠军之路，他们需要击败一切挡在终极目标前的对手。莱昂纳德没有在休赛期嘴炮，但他表示期待失败后的挑战，仅此一点就令人期待。更加成熟冷静的莱昂纳德会在一次王者归来。对于快船新赛季的期待，实则和上赛季开始前一样，即只有夺冠才是他们唯一考量成败的标准，甚至是新赛季会更加残酷，唯有夺冠才能让他们不至于再度踏入万劫不复的境地。快船的阵容依然足以叫板湖人，依然是绝对的冲关大热门，哪怕舆论给予他们毫不客气的冷嘲热讽。一轮系列赛定一季成败，但莱昂纳德只有29岁，他依然是联盟最顶级的超级巨星，哪怕在 ESPN 榜单当中仅列第5名，逊色于詹姆斯、浓眉哥、字母哥与东契奇，但如此排名并不足以说明小卡就已经输给罗4人。莱昂纳德在球场上的攻传防依然在持续升级，不用对他的技术抱有任何怀疑。他欠缺的最大短板，距离詹姆斯的最大差距，仅仅只是作为领袖的领导力担当。在特殊的封闭环境比赛，快船2个月输掉他们1季的努力，缺少合格的领袖领导球队与更衣室，而内讧不断成为快船的最大问题。
快船实则已经在做努力，炒掉了再次绿队3-1崩盘的里弗斯。毕竟鸡汤教练与乔治等弟子存在矛盾，而多次内讧传闻的主角之一哈雷尔也是离队。更兼快船启用善于调和更衣室关系，尤其是善于安抚执教巨星的泰伦卢出任主帅，已经最大化在消弭更衣室的矛盾，为快船重新捏合成一个整体冲关做准备。不要担忧泰伦卢的执教能力，也别调侃他的战术只是把球给詹姆斯。泰伦卢能够在骑士取得成功，不仅是托詹姆斯的福，也有他自身的人格魅力所在。更何况快船在不需要计算工资帽的教练方面，不计成本给泰伦卢配备了豪华助教团。在热火备受好评的丹克雷格，前篮网主帅阿特金森，有过合作的拉里德鲁，善于调教内线的罗杰斯，以及极具更衣室领导能力的比卢普斯。如此豪华教练组将最大限度解决快船的教练只会鸡汤问题。只要莱昂纳德打开心了，打舒服了，他依然是最顶级的超级巨星。且新赛季全美直播比赛不允许轮休，莱昂纳德有望真正展现出他应有的统治力。至于乔治则是需要救赎，拿了超级顶薪大合同，受困于肩伤不是借口。而如此超级双核的卡胶组合，理论上依然是最具攻防实力的双人组，辅以伊巴卡、小莫里斯等为首的内线，快船的前场攻防实力绝对是联盟顶级。快船真正的隐患在于后场，路威、贝弗利、杰克逊等也是拥有一众特色鲜明的悍将，尤其是路威具备超级砍分能力，杰克逊也是拥有不俗的攻击力。只是快船缺少一位真正的组织操盘手，卡胶双核、伊巴卡、巴图姆等均具备组织能力，但贝弗利只是优质3D 与口水大王，他并不是一个严格意义上合格的组织操盘手。或许快船需要想办法升级如此位置，寻求与摆烂重建活塞交易，得到罗斯应该是最佳选择，也考验快船能够拿出何种筹码打动活塞。当然，即便是现有阵容重装上阵再次出征，卡胶领衔的快船也依然无惧任何球队。新赛季他们依然会是常规赛西部第一的热门争夺者，以及季后赛成为湖人最大的对手，自然令人期待。洛城双雄真正在季后赛会师死磕，快船的目标依然会是冲关。在詹姆斯已经成为历史，首位率不同3队夺冠超巨后，莱昂纳德一旦能够在新赛季率快船首次登顶，也将成为历史第2位达成如此成就之人。只是所有的努力与希望，均需要一股能够点燃一切的浴火。豪阵快船已经失败1次，他们不能再失败第2次，没有退路也没有借口，等待卡胶与快船的全新挑战，需要他们去完成一次浴火重生。欢迎订阅、关注、点赞，我们下次再见吧。Jackson picked up by Niang. Gets to Coffey, goes down the lane to the rim with a left hand.